Hello， 小伙伴们好！今天给大家讲一个小男孩海边捡到一个石头蛋，最终孵化出巨型怪兽的故事。在一望无际的大海里，小男孩狗蛋正在海边玩耍，突然他在水里捞起了一个类似于石头的蛋蛋。由于好奇，很快狗蛋就把蛋蛋带回了家里。没想到的是，晚上怪蛋居然孵化出了一只小怪兽。虽然小怪兽刚刚破壳而出，但却已经能躲能藏，看起来还非常的凶猛。简直把狗蛋给吓了一跳，原来这个小怪兽是一只小水怪。最终狗蛋用食物将小水怪给驯服了。就这样，很快狗蛋和小水怪就成了非常好的朋友。与此同时，一队军人来到了狗蛋的家里，他们此次来的目的是为了监测敌军海里的潜水艇。狗蛋的别墅自然而然就成了军人的临时住所，但狗蛋对这些才不关心，满脑子都是那个小水怪。令狗蛋没想到的是，小水怪的生长速度那是相当的快，没几天的功夫就已经比原来长大了好多倍。而狗蛋的家人最终也发现了小水怪，但面对这个看起来萌萌哒的生物，瞬间众人都被小水怪所征服，选择了保守这个秘密。但小水怪终究有一天会长大的，这样下去也不是办法，只有那个辽阔的大海才是水怪的归宿。尽管狗蛋很不想失去这个朋友，但是为了水怪的安全，还是将水怪送回了大自然，让他开始新的生活。一转眼几个月过去了，当狗蛋再次来到海边，一句又一句地呼唤着水怪，水怪真的出现了。但此时的水怪又长大了许多，变成了10几米高的怪兽。水怪见到狗蛋那是相当的高兴，直接带上狗蛋就来了一次水下观光蹦迪，还让狗蛋克服了内心的恐惧，学会了游泳。随着水怪的出现，周围人便开始议论纷纷，都想着将水怪捕捉到，然后可以卖个好价钱。士兵更是拿起大炮就是向水里一顿乱射，还好在狗蛋的拼死反抗下才阻止了士兵们的射击。但士兵仍不死心，到了晚上开船准备嗝屁掉水怪，可在巨大的水怪面前，士兵们简直不堪一击，直接被水怪将船打翻。正当士兵就要嗝屁时，狗蛋及时赶到，阻止了水怪的攻击。直到此时，众人才看到水怪的真正面目，眼前这个巨大的怪兽让他们目瞪口呆。就在这时，不远处的防卫军队察觉到了动静，以为水怪是敌军派来的潜水艇，不管真假，拿起大炮就往水怪这边乱射。狗蛋见状赶紧骑上水怪，指挥着他往大海方向跑路。而军队见状，以为是敌方潜水艇要跑路，直接就拉起阻断去向大海的铁网。狗蛋见状，觉得是时候和水怪说分手了，于是就跳进了大海，游向了赶来解救他的船只。而水怪则鱼跃龙门般的越过了铁网，奔向了大海。故事的最后，看着海里自由的水怪，狗蛋的脸上露出了灿烂的笑容。至此，世界各地也流传出了各种关于水怪的传说。那么如果给你养一个巨大的宠物，你最希望你的宠物是什么呢？赶紧留言告诉我吧。好啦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喽，别忘了关注我哦，么么哒。